疯了啊！尤其是流感加白肺，我们医生提醒大家早期提前重视，应对甲流别担心，记住2个方法，一个可以抑制流感病毒的传播，一个可以应对大多数呼吸道的问题。第一个就是奥司他韦，这个大家都很熟悉了，不论是甲流还是乙流，针对性的药物就是它，48小时之内服用，可以阻断病毒复制，降低并发症和重症的发生。第二就是吉之糖浆啊，有些人感染了甲流之后啊，其他症状都好了，就是咳嗽一直好不了。这是因为病毒进入呼吸道直达肺部之后啊，这个呼吸道损伤的同时，肺功能也在下降。这个时候你单纯的止咳是没有用的啊，记好一个中科院院士配方的中成药，它就是吉之糖浆。无论是甲流感冒后咳嗽，还是急慢性支气管炎、外感风热导致的上呼吸道感染、咳嗽、咽痛等等，都可以用它。这个药啊，它是由鱼腥草、金荞麦、四季青等8味药材组成的啊，可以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。